宝藏的音效还是完全不一样的。说明底部用的识别码也是不一样的。好的，欢迎回来盖斯的看一期少期的玩具评测视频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来介绍的内容是这个 Deluxe Light Go Chizo Special Set 4个不同造型的布丁宝藏。还是惯例，我们先来快速的看一下包装。正面、左边、右边、上面、下面、背面，跟之前的几个套装一样，正面也是可以打开的，里面也会有这4个宝藏的一些介绍。那微博上介绍呢，先到这里，我们来打开看本体表现如何吧。打开之后，里面只有这么样4个宝藏本体。想看说明书的话，就扫包装上的2维码，里面会详细的网络说明。那我之前评测布丁的武器的时候，跟大家说过哈，当时这个 DX 的布丁宝藏是只能够购买腰带和武器捆绑进行获得的啊。这个套装也是万代第一次把布丁形状的宝藏单独放出来啊，也相对来说是一个比较有收藏意义的套装。当然，后面这个布丁呢也是会出花生宝藏的，万代的套路哈，一个接一个啊。那这4个宝藏，前2个都 Pudding 和 Puruzeli， 这2只呢就是腰带和武器附赠的这2个宝藏的异化版本，表情是不一样的，顶部的识别条码包括后面的机关都跟之前是完全一样的。比较有意思的是这2只哈，宝藏的名字都跟之前这2个是一样的，也都是都 Pudding 和 Puruzeli， 但是图案是完全不一样的。这2只在设定上来说是修马给生出来的，而且有可能是一次性的宝藏，这个目前证据还没播啊，不太清楚是个什么设定。顶部的识别码倒是完全一样的，包括绿色这只跟粉色这只也都是一样的。同类型宝藏也给大家对比一下，正面、背面、正面、背面，然后来跟腰带联动一下哈，直接联动修马生的这2只试一下。必杀，宝藏也是可以整个掰下来的，也跟之前一样，塑料零件扣动这个按钮之后会掉下来，然后我们需要手动给它复位一下，就是这么样一个感觉。另外一个也试一下。光效也还是粉色的哈。女生的音效也还有。然后因为形状没有变啊，所以也是没有办法跟8人的武器进行联动的。来试一下底下的这个电阻识别位点，看一下音效会不会不一样。这个我没有想到哈，2个宝藏的音效还是完全不一样的，说明底部用的识别码也是不一样的。必杀，那果冻这边也要试一下了。
果冻这边的音效也是有区别的。必杀也是完全不一样的哈啊！再来把有识别的音效都听完。最后说一下购买建议啊，如果你以前购买过 Blast Gear， 但是没有购买它的弓箭的话，个人呢还是非常推荐你去冲着这两个 Blue Jelly 去购买这一次的套装的，毕竟是可以听到一个新形态的变身音效，而且还不用去买那个并没有特别多玩法的弓箭啊。当然，如果你已经买了完全套装啊，已经有了这个 Blue Jelly 的话呢，只要你没有特别喜欢这一次新宝藏的图案，或者说是啊刚才这两个新贵音效啊，你觉得听起来大差不差的，没什么区别，那个人感觉这个套装呢可以完全 pass 掉，毕竟之后还有两个布丁宝藏的说话宝藏版本，去买那个的话玩法应该是会更多一点的哈。那么喜欢这期视频的话呢，也不要忘记给我一个3连关注。这期视频就先到这里，我是 Gas， 我们下一期再见。